又是来一趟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刘姨他们搁屋吃饭，等我做完饭，我饭都没吃，整得我真难受，这里边全疼。哎呀妈，又开始发烧了。完了，他说了，怕我他妈的嘎夹了，不行。完了，领我上沈阳看看去，好好检查一下子。白配呀！我感觉就是阳了的晚上，没有啥事儿，不用看也没有啥事儿，那就你可拉倒吧！你要有点大病，小病趁小治了。大病的话，说心里话，到时候再整点啥病呢？你不用治了，大病也不用治了，还治啥呀？到时候直接给孩子换个妈，多省钱呢。你不治吧，我还不好意思不治，家里还有那条件，治的话还花好几十万。你到时候你给我闭嘴，你给我滚犊子！你再不带下去，看好得，闭嘴！看好得了。我他妈得啥绝症了？但是这大点孩子没妈能行吗？滚！不带下条。那你就看，多损呢！刚才有点上不来气儿，哎呀妈，我这心当时就忽悠一下子，完就上不来气儿了，给我整的我也害怕了。这两天我寻思带我去检查吧，检查吧。我以后要更新不上啊，那就说明那啥了，凉了。多他妈损呢！我妈还给我家待着呢，他们饭还没吃完呢，我俩就出来了，赶紧出来了，往沈阳走。掉雨点了呢，你说这还下雨点了，掉雨点了。这一年过的我是没啥呀好吃的也没吃着，啥好喝的也没喝着，净跑医院净挂针了。我跟你说呀，现在呀，人活的是就健康最重要了，老铁，钱不钱的。那还说啥了？这种肯定是一看是健康最重要，挣不挣钱的，有钱嘛没命花有啥用啊？刚才我自己在屋都给我吓哭了，我在那嘎达我就站着那个整那啥呢，煎鱼呢，然后我就突然间就感觉心不得劲儿，我就感觉老恶心了。完事儿我就好像要晕过去，我就把那火闭了，把鱼放那儿了，完上屋坐一会儿才缓过来。这么给我吓的，我寻思他妈这一下要过去呢，都快他妈吓哭了都。这玩意儿我跟你说呀，我现在的症状是咳嗽，然后一咳嗽这地方这里头全疼，然后还发烧，就是我现在的这症状，反复发烧。头一回感冒赶了这么长时间还没好，半个多月了，都赶试毒的了，我啥药都挂了，什么阿奇、红霉素、什么卓氧夫沙星，啥药都挂了，哎，就是不好。